一心相融，才又懂亲懂情。珍惜缘分，携心同行，善待感情，顺来随行。没有不能在一起的两个人，只有靠不拢的两颗心。没有不能相守的两份情，只有不懂珍惜的两个人。错过里的再见，你有理由放不下，但当下里的真意，你没理由拿不起。陪伴你的人，永久别去离弃，离弃你的人，永久别去陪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